苗栗警方接到民众报案说，有小偷侵入住家偷东西，而且夸张的是，他偷累了，居然就躺在屋主的家里头的床上呼呼大睡。当员警赶到现场要逮人，这小偷睡得太熟了，还叫不醒。最后是员警慢慢将他摇啊摇，摇醒了，才将他带回警局。 男子盖上棉被，倒在床上呼呼大睡，鼾声大得不得了。任凭员警怎么叫他，就是没回应。先生，睡神来了，连包包都来不及拿下，男子先补眠再说。翻了身，仍不愿起床，直到员警用力把他摇醒。对，先起来呀，走啊，走啊。 但男子身上背的包包不是自己的，连睡的床铺也是别人的。回家怎么突然发现这个门被破坏了？怎么有一个男生睡在他床上，还有背着他的包包？好，那就马上报警。警方到达，他还没有醒来啊，这窃嫌还没有醒来，还睡在床上。 陌生男子入侵住宅，女屋主吓坏了，赶紧报警。警方调查，这名33岁的林姓嫌犯有窃盗前科，行窃当天和朋友喝酒累瘫了，才会睡在闯空门的屋主家中。只是这样的落网方式，也让员警啼笑皆非。